最热门的新闻，最深入的探讨，焦点探索。这里是中央广播电台。马习会后，国民党主席暨总统参选朱立伦今天启程前往美国访问。朱立伦这次访美行有何焦点？将会与美方就哪些议题交换意见？此外，如何观察包括美国在内各方对马习会的反应呢？相关议题，我们今天节目中访问到国家政策研究基金会高级助理研究员李正修李研究员，为我们深入评析。研究员您好。主持人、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研究员，这一次朱立伦访美之行有哪些焦点我们要关注呢？因为国民党主席朱立伦他即将启程访美，那当然由于接近这个总统大选的时间嘛，所以呢，他的访美行程其实相当紧凑，而且相较于民进党蔡主席他6月的访美行相较之下相当的紧凑而且短，所以呢，各界也相当关注说他究竟要跟美方谈什么。尤其在马总统与习近平会面之后，那美国当然更关心了国民党这个两岸政策的走向。所以呢，朱主席这一次访美最重要的关注焦点当然就是美国他们希望了解，在马习会之后，国民党未来如果有执政的机会的话呢，国民党未来的两岸政策走向是如何？好，这是一个。再过来呢，当然就是有关于台美之间的所谓的经贸关系了。我们大家都知道，今年11月初呢，这个 TPP 的文本也陆续公布，台湾一再的表达想加入 TPP 的这样的一个高度意愿嘛。所以呢，我们是否能够打开加入 TPP 的这样的一个大门呢？关键就在于我们跟台美之间的经贸协定到底进展如何。那这个呢，是美方也希望朱主席在这方面有所表示的。因为这几年来大家其实看得很清楚，有关于美猪或是美牛开放这个美猪美牛进口到台湾市场的时候呢，引发了社会大众很多的争议。我们在这里必须要很公允的说一句话，因为在当年这个陈水扁总统在任期的最后的时候呢，他其实已经跟美国方面达成了这样的协议，就是说我们会开放美猪美牛进口。在当时，所以马政府继任之后呢，美国他拿这样的一个承诺，前任政府对美国的承诺呢，来跟这个马政府谈。那马政府当然也觉得说，那既然是延续这样的政策，那当然必须要确实执行。可是呢，很奇怪的是，民进党成为在野党之后，就大力反对。所以在这里呢，其实朱主席必须要面对美方的这样的一个质问呢，其实就在于我们对美猪开放的态度。我坦白讲，这一方面我相信在蔡英文6月的访美之行应该有被美国质问过，只是两方目前口风很紧，都不愿意透露。可是我个人觉得，朱主席在这方面呢，也一定会被美国质问的。尤其是如果我们真的要加入 TPP， 那我们跟美国之间的这个双边经贸协定必须要先完成嘛，完成了才有展现我们这个加入 TPP 的决心嘛。所以这个是朱主席可能会面临的一个难题啦。过来当然就是台海和平啦。然后就是必须要坚持国民党的立场啦，也就是说以维护台海和平为基础，以双方达成这个92共识一中各表这样的一个基础，在这样的基础再继续往前迈进。研究员，您刚刚谈到马习会刚刚结束各界都很关心马习会的一些进展。那朱立伦在访美之前也表示，相信美方会关心马习会，他会以国民党立场向美方来说明。我们要来如何来观察美国对于这个马习会的态度跟反应呢？的确，我们不可否认在两岸的互动当中，其实美国是相当关注，甚至于他对于我们跟大陆互动的每一个细节他都想要了解，他都想要探究真相。因为自从这个美国跟中华民国断交以来，他们通过了一个所谓台湾关系法嘛。这个台湾关系法其中有一条规定台湾这个所处的西太平洋对美国的安全有重大利益，所以不管是对于台湾的整体安全也好，或是他
在有所谓这个西太平洋或者亚太地区的他自己的国家利益啊，他都相当看重。尤其现在亚洲地区算是全球未来整个经济发展的一个引擎。然后中国大陆现在又成为世界第2大经济体，那借由这样的一个经济发展的力量，他又增强了他自己解放军的力量。所以在这当中啊，美国更关心我们如何跟中国大陆的往来的。所以在这里呢，美国当然会从朱主席嘴巴当中想探知一下，到底他对马习会内部的互动也好，或是在沟通当中啊，有没有得到一些蛛丝马迹。我们不可否认啊，由于台湾在这个面对中国大陆的时候，我们还是必要借重美国的力量，尤其是在很多方面，不管是区域的这个经济整合也好，或是我们加入国际组织也好，两岸关系稳定是一个重要环节。可是呢，有美国在背后支持也是一个重要关键。所以在这里呢，朱主席一定会面临美国的所谓的美方的这样的一个层层考验啊。不管他今天是面对智库学者也好，或是会见的这个美国官员也好，他们必定会想要从朱主席的嘴巴当中探究马总统在这一次的马习会当中，究竟两岸是怎么样达成这样的一个共识，在这么样的一个短时间之内举行了马习会。那我相信啊，朱主席他会秉持国民党既定的这个两岸政策的主张嘛，那就是以9·2共识一中各表为基础啊，来维持两岸现状，而且在这样的基础上啊，更拓展两岸的互信。因为我们认为啊，唯有增进互信，才能化解彼此的歧见，双方才有办法进一步探究政治对话的一个可能性。您就刚刚我们分析了有关于美国对于这次马习会的一些态度，那我们再回到我们国内部分呢？那您觉得在马习会举办之后呢，国民两党在两岸政策论述上，于2016年总统大选中会进一步的再做一些阐述吗？对于国民党来讲啊，我相信朱主席也会借由访美的每一个行程，利用跟美国人打交道的这样的一个同时呢，向国内继续推销他的两岸政策。这我相信他会继续来做，而且呢，应该会适时的再抛出一些他个人对于两岸关系的主张跟看法。然后反观蔡英文主席啊，我个人觉得蔡英文主席在回应这个马习会的时候呢，的确有失分的地方啦。因为如果说民进党不排除两岸交流的话，他更应该乐见马习会的成型，因为这个的确是为了往后两岸领导人会面打下的一个重要基础。因为如果没有在马总统他快结束他任内的这样的一个任期当中啊，帮他做到了这样的一个事情的话，如果蔡英文真的当选，如果他一味的还是否认这个9·2共识的存在的话，我个人觉得他想要维系所谓两岸维持现状的这样一个政策啊，将不可行。所以呢，这也是为什么朱主席他在马习会之后呢，也一直呼吁蔡英文主席应该尽快的再把自己如何维持两岸现状的做法跟说法还有基础啊，再一次的向国人说清楚。可是呢，如果说以选举的角度来看的话呢，确实以民进党他们目前这个从各个民调的结果来看，他们认为领先朱立伦跟宋楚瑜有相当大的一个差距，所以在言多必失的这样的考量之下，他们会避免继续在两岸政策这一块这个政见论述当中啊纠缠，他会尽快的跳脱。因为如果说他被朱立伦主席锁定在两岸政策的这样的一个攻防上的话，他很有可能会失分的。也许不会影响到他胜选的机会，可是呢，对他当选之后要推动两岸关系的这样的一个
方向来说的话，一定会造成很大的影响。所以在这个方面，以选战的角度来看的话，我个人觉得民进党会尽量从马习会也好，或是跟朱主席这方面两岸政策辩论的攻防的这样的一个战场啊跳脱。当然他知道不可避免，可是我个人觉得他也会一再重复所谓维持两岸现状，以中华民国宪法制度为处理两岸关系的原则等等，一直重复这样的用语，然后呢来主打马政府的内政问题，还有主打台湾的经济发展等等。他会把这样的焦点转移，否则的话对他自己的选战其实是不利的。未来发展我们持续来关注。好，我们今天节目中呢，非常高兴访问到国家政策研究基金会高级助理研究员李正修，针对这次国民党主席暨总统参选朱一伦访美之行有何焦点等相关议题，我们做深入的观察评析。非常谢谢研究员接受访问，谢谢您。谢谢主持人，谢谢听众朋友。